来，怎么情况？你再说一遍。他说你占便宜，说狗窝都摆办公室了，你又还说了呢，说你别讲你那虾跟有病似的，买那虾。我没说有病啊。你别说了，咱就说那虾我是给谁买的。好消息，今天中午有虾吃。坏消息，狗剩自己做。发虾应该让他来发，他最会发虾。谁发呀？那我又没说。老那死处，整的多有样啊！单独虾仁、虾壳、虾头，先把省事的先做了啊！夏天整点清爽小菜。你别看我占便宜，那牛泡嘴喝，你就给我用了。齁了，下个菜芥末虾球，准备用这道菜把赵鑫的嘴齁哑。再给他下一个锅，炸完叭一个球出来。真的，你这行吧？这能香。那你这菜要是没有薯片，能不能成？能成。芥末虾球，快溜下一个。哎呀，下一个啊，上劲儿了，上劲儿了，一色豆味儿多。大华你都整了，你做点青椒酿虾滑呗。没在我的菜谱里。你是你用豆包搜，豆包青椒酿虾滑的做法。青椒酿虾滑是一道美味可口的家常菜。它是抖音研发的 AI 软件，讲师什么直接语音告诉他，很快就能直接生成，不仅能完成制作的步骤，还能教你怎么选食材。除了文字，还有相关文章和视频推荐，获取信息高效全面。平时还能跟他语音聊天呢，既好用又好玩。豆包喜欢白羊座男生吗？关键全免费，还不限次数。青椒酿虾滑。好吃。慢点吃啊，我接着做啊。这啥自己看过，下次我还知道。你来这个，我吃这个。粉丝问我4百香果不吃，不必。这俩虾头上，虾头好用吃啊！炒出这么多油，哎呀，香味上来了。这球，一个球，这小菜讲究现做现吃。咋样啊？老浓了。这小汤真好吃，这丸子更香顺点。自己打的外卖倍儿不一样。确实，都不玩的丑啊。我都不好意思调监控了。但是不调监控，我得批评昂仔。咱俩亲戚呢，他们背后讲究我啥，你从来不告诉我啊？让你进公司干啥的？有没有一中分？他走的就是他脸都擦秃噜皮了，别擦了。打今儿起，公司就实行末位淘汰呀！淘汰个屁呀！这总共2个半人，末位换岗制。先从设计部开始，昂仔去后勤试岗。先从起下试岗不成功就下岗啊！这么高人呢？一瞅后勤部你就干不了，不知道给公司省钱，太难。今天上任不得整点好。这啥肉啊？牛腩炖个汤。后勤部找上饭了，柿子都去皮了。炒牛腩。后勤部告诉你啊，高端的是简单的3味料就行。生老孩，我看你做菜呀，比做设计思路清晰。茄子放进去，边煮边蒸，边煮边蒸。我去把尖椒整了，根儿你看往里一推，直接出来。肉馅炫满点，蘸点面粉封个口。肉馅儿啊，没讲到啊。炖着吧，这炒菜你们先吃。这是小炒黄牛肉。不行，你就搁后厨干别的，弄假成真啊！不是后厨，是后勤呢。起漏，多来一个，多来点。给你来吧。哎呀妈呀，土豆牛腩捞饭吗？这不是？老开胃了。2种口感的牛肉，一个辣的，一个酸甜的，是吧？还行。油焖尖椒给我来一块，我没有筷子，我光有碗勺。咱找到合适岗位。这狗剩最爱呀，对，狗剩的最爱。哎，他这后勤当的行啊，根据个人喜好给配菜。这个也有点酸溜的，辣熬的。这还有你愿意吃的烤五花肉跟烤鸡腿，噔噔噔，是不是带劲？真能捅啊！咱自制的啊。哎呦，没好呢，没切完呢。哎，多带劲！他这豆瓣好保值，真好。上班这么久了，昂仔终于找到合适自己的岗位啊！
回不去设计部。后勤组多好啊！你后勤组待着呗。等会儿大爷给你打电话。你别没事有事没事骚扰我爸去。这届网友有才呀，忘了咱设计公司了，这老些荔枝，点名让小金妹做饭用的。哎呀，好吧，谁会有眼光选我呀？不得我拿家去。拿吧。就今天这荔枝，我宁可做瞎了，我不能让你们带家去。你说这话我站你。你看我俩今天，哎呀妈呀！鱼买回来了，这别扒瞎了，把鱼收拾了。你来快收拾鱼，咱吃荔枝口鱼。没活硬找，硬找。咱看看吧，都处理好了。这是串串的，这是做饮料的，这是做烤鱼的。哎呀，那老些。里边当饮料，上头这个拌肉。谁在肚子开的刀啊？来了，至于这心铺上，这样荔枝味才能进到鱼里。这些放在肉里。哎，我都没跟上。好香！今天我掌握不好火候，这样我能掌握好火。给我支锅！喊你了，让你支锅。支锅，我要整料了。先调个底口，荔枝，哎呦我，滴一点小龙虾，还复合点小龙虾。裹满了料汁儿。哎呀，我去，这不是啥黑暗料理，烤鱼店都有。我看着我没敢点，今天让你试试我做的。妈，这把鱼都淹没了，我拍啥呀，新妹儿啊！荔枝姐姐，我是没吃过呀。我尝一小块。刚才说一口不吃，它这荔枝没啥怪味儿，鲜甜，有点糖的效果是吧？有点荔枝那个香。来，再吃。还有没有荔枝？有这儿。我真没想到这加热荔枝真好吃。是吗？还行，这个荔枝甜汁都进菜里，做的比我想象的好多了，没辜负网友的期待。交朋友，交朋友，好朋友。我给我来个。这跟我俩盘关系了又。哇，谢谢。荔枝水分烤下去更远了。来，搂狗上子。别着急吃，那配冷面的。告诉你别着急，配冷面的。又上这个歪门邪道的。对这个荔枝冰饮里。这还有鹌鹑蛋呢，桔梗店老板桔梗，还有他小姨子大白菜。哎呀，给我一个，姐你的。吃冰饮，我们放哪儿好呢？你给我放这我吧。别有的粉，咱们是不是应该敬粉丝？当然敬粉丝。来，我的朋友，干杯！我的朋友，谢谢了。我都想敬你一杯。都是朋友。我干了。你做的真不错呀。由于浩浩这月绩效为达标，所以用绩效工资请大家吃饭。瞅这样没少花，光这块肉就挺值钱。对，我都不好意思扣你钱了。啊，这么中午给大家做顿饭，然后多买1楼给你报了。你神叨的蹭一下，我寻思包肉回家了。你没说之前，我寻思对付一下子；你说之后，我得好好整呢。整个盘肉条压着，可别瞎了。啊，一说报销，开始上分了。今天还熬了一锅羊汤，我也没少花钱呢。这牛排也不少花吧？这老些，我天！花我小300块。不对，好家伙，绩效多少钱呀？你那个馅子都和稀上了，都太不赶紧整。包吧，不整的。拿来，这他不吃饭了，这玩意儿就捏边儿。就这样，可简单了。行了吧？行了。一锅出，这仨菜我放心，主要是那个盘肉条，水分压差不多了。这道菜讲究啥呢？切了跟没切似的，切出来啥样在锅里啥样，出锅啥样，不能动。这淀粉包也。来。哇，漂亮啊！嫩。你浩哥今天能不能报销啊？主要看你。报不要面，浩是肠饺啊！快给我给他打开。报了，给他报了。妈，这不一口一个吗？好吃。没有你上他那站着。香啊，一口热。是不是给你有点成厚了？干啥呀？拉票呢？看不见汤了，这全冒了。这还有俩。来，给你俩挑俩精神的。来俩。哎呦我去！你会吃啊，哥们儿？哎呦，
活下来了。快点，现在就掏走，给我浩哥报。现在就给报，报我估计是肯定能报了，但是今天晚上团建你买单。我还不如醒了呢，这个吧。没事，快点吧，单位狗啊，标的纯标的。自己都骂。今天中午又吃啥呀？我告诉你，今天菜好。肉酱，哎呀妈，这得关火吧？关火！这是炒酱炒碎了吧？不对，就是想要的那种效果。这是什么？腰花。哎呀，还有猪肝儿。我要是没猜错的话，今天是包馄饨。不是哥，真假的呀？那裤裆面你做呀？很明显。你将面困置于何地？我教的呀，你给超哥展示吧。我干设计玩儿就面，晚上摄影棚啊，但你摆弄这两下还比凤姐齐了，青出于蓝了。但是凤姐可是搓完条之后喷的油哦。只要醒好了，咋做都行。终于见证奇迹了，兄弟！哎呀！扎你眼睛！打嘴了，这家伙！你这根别吃，夸夸扯嘴巴子，不带你。我行了，哥，够不够宽？行了，你别问我，你问你师傅。我操，他这裤带面有点好看。还行，坚持住了，没翻车。先来点肉酱，四个鸡蛋，盐糊土豆，这是你韭菜，来点没用的菜，蒜、辣椒面。哇！哟，手法可以。哎呦我去！太香！哎呦我去！你的徒弟行，蕙质兰心，并质聪明。送服务员呀！我在尝尝他做这个椒。肝儿也来点。不让这师傅是谁啊？你放心吧，永远铭记在我心中。哎呦我！哎呦我！哎呀，用过tiêu海。开饭，早开了哈。来，说能那啥了？是，这玩意儿做的咋跟面条似的呢？你俩师出无门，你也叭叭两句。就这顿饭而言，他是你师傅。确实，我承认。认输了，把我拍在沙滩上了。你俩谁我无所谓，关键是我他妈后背烤的这是肠啊，掉大点，我要大点。这烤的红肠啊！过去，我来点肠。拿走，耽误我吃饭了。哎妈还行，知道给我留一个。你不叭叭两句啊？看能不能出师？凤姐，你咋没教我呢？这面太好了。你没给他跪下。由于昨天陪甲方应酬有点胃肠感冒，今天通知大家中午饭不用管我。我别的不管了，把凤姐给我交来就行了。啊，让我陪呀？什么让你陪？我说让你做点我能吃的。我没说啥呀。那不管了，你们自由发挥吧。啊，行，我看看有啥我能吃的。能吃土豆炖牛肉，这我能前吧一口。这是啥呀？泡椒，滚犊子！好嘞，没什么事。一点不跟我客气。凤姐快，我的。你的在桌上了，给你整点银丝小花卷。不能光整个花卷子吧？我配啥吃啊？我给你煮点蛋糕吧。你还给我抹点猪油？那抹猪油我能吃了吗？啊，能啊，就是因为你胃不舒服才用的猪油。你就直接卷了得了呗，你切丝儿费那事干啥？丝儿不好嚼吗？我牙又没毛病，我。你恶心，这是做花卷啊？我这是银丝花卷，一会儿你撕着吃。今天拿面条整不就行了吗？肉是油，好看。在这醒着，给你蒸鸡蛋糕，一碗鸡蛋，1碗半的水。哎呀，还给我过筛了！我剩下这锅肉给我接这个味儿呗。的饭，我看看他的饭。前几道的锅，最后一道。还有小花卷。哦，看这今天我的饭。你再看看你们呢？你把照烧鸡肉串，水煮肉片，泡椒鸡胗，炖了一锅煨牛肉。哎呀，这个好意思，你们真好意思。哎呀，里边还有醋。今天发挥挺好，比原肠还好吃。泡椒带辣椒，可别馋我了，你们上那桌吃去吧，要不？相对比啊，跟花卷相对比，我更喜欢吃面条。好吃吗？上顿陪下顿陪，喝出胃下垂来。
你好意思说这话？你就瞅你做这菜，你好意思说这话？我撞了这是。凤姐满我看着你，就你的人美心善。哎呀，你花园你还能吃句？你要干啥？谁吃烤的？我烤的好，这我留一个给你留，这个给这碎的给你，那给我。哎呦我咋样，超哥？你看看，跟小面包似的。哎呀，噼里啪啦碎呀。好吃啊！你说听这声我也想吃。你吃不了，你看看得了。来这蔬看看这个，菜能吃，蔬菜能吃。这个不要。我怎么感觉你就故意的呢？你就哎呦，哎呀，你滚犊子你！你这个也不错，但你得搭配着吃。用你评价。